病人出现症状，通常都是肺癌的晚期，因为早期的肺癌是不会有任何的症状，必须要我们有警觉性去及早的筛检。有的人每天吸3包烟，吸到90岁就是不会得肺癌。有人呢每天很注意吸进去空气的品质，开3台空气清净机，40岁还是得肺癌。其实我要跟大家介绍一个让大家可以多活3到5岁的方法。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医生医事，我是台大癌医中心分院副院长陈进兴医师。想问问各位观众朋友，您知道名列台湾10大癌症死因之首是谁吗？其实就是肺癌。那肺癌呢，它是全世界发生跟死亡人数最多的癌症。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是根据世界卫生组织 WHO 在2018年对于全世界的统计，你就可以看到说，在全世界最多人得到的癌症，其实大概就是肺癌跟乳癌，这2个有的时候互为榜首，但是在死亡总人数方面，那肺癌就远远的超过其他的癌症。那我们看到第2名的大肠癌只剩下 9.2%， 其实就只有剩下它的一半。那乳癌虽然得到的病人非常的多，但是基本上乳癌的预后其实非常的好。所以我们刚刚讲说，肺癌这个病其实是全世界最重要的病。那我也常常讲说，肺癌是我们台湾的新国病。为什么会这样子讲？那最近大家知道说，大家一听到疫情，新冠肺炎就觉得非常非常的紧张。大家知道吗？新冠肺炎到目前为止，虽然我们累积这2年来的案例大概有2万多人，可是它总共死亡的案例其实只有800多人，不到1000人。但是我们肺癌每1年就死亡将近1万个国人，所以是10几倍的死亡率。所以肺癌这个病，其实比起我们目前大家都谈之色变的新冠肺炎，其实严重的非常的多。所以对于这个这么严重的新国病，那我们一定要来了解说，那它到底会有哪一些症状？其实我要跟大家讲的是，当病人出现症状，通常都是肺癌的晚期，因为早期的肺癌是不会有任何的症状，因为我们的肺其实摸不到也看不到，而且肺没有痛觉的神经，所以要等到出现症状才去就医，一定是来不及。我们讲肺癌大概会有哪一些症状呢？譬如说我们平常常见的就是咳嗽，那甚至于咳血，不过如果等到严重的咳血的时候，大概都是肺癌的晚期。那咳嗽这个症状其实并不是非常的精准。譬如说我们如果是感冒也会咳嗽，肺炎也会咳嗽，那你对于吸进来的空气比较敏感，或是想清清喉咙也会咳嗽，所以基本上咳嗽并不是一个肺癌很精准的一个症状。那除了咳嗽咳血之外，还有一个就是呼吸困难。那但是当病人产生呼吸困难的时候，代表说他癌症已经很严重，譬如说肿瘤很大，压迫到肺部，或者是产生肋膜积水，那这个大概都是已经是第4期的肺癌，所以产生这些症状大概也都来不及。另外还有一个症状就是肺癌很快就会转移，譬如说它转移到脑部的时候，病人就会出现意识不清，或者是类似像中风这样子的症状。那当你出现这样子的症状的时候，其实大概都是第4期。所以我们很多的病人其实是被送到急诊处，因为意识不清，好像中风，做电脑断层或是核磁共振，发现脑部有肿瘤，开刀晚了才知道说，原来是肺癌的转移。还有一些人是因为骨头非常的疼痛，去就医，那这个时候其实已经是肺癌转移到骨头了，那这个疼痛非常非常的严重，有时候甚至于使用吗啡都没有办法缓解这样子的疼痛。所以我们现在就是要提醒大家，早期的肺癌没有症状，必须要
我们有警觉性，去及早的筛检。首先要来认识一下我们肺部到底有什么样的功能。这个我就要提醒大家，以前国小在上健康教育课程的时候，老师就会教我们说，我们的肺是做什么用的？我们的肺其实最重要的是要呼吸。有时候吸进来的空气里面含有脏的东西，譬如说空气污染，甚至于有一些粉尘，会致癌物。我们的肺部其实也是等于是身体的一个滤网。那我常讲说，大家在家里会吹冷气，会煮菜，但是大家有没有想到，这个不管是排油烟机或是冷气机，其实它吸进去的空气跟我们平常在吸进去的空气其实是一模一样。所以如果说这个排油烟机跟冷气机你都要定期换滤网，要去清洗的时候，但是我们的肺部，我们有办法清洗我们的肺吗？我们有办法换我们的肺吗？其实是没有办法哦。我们这个肺要跟着我们几十年的时间，所以每一口吸进去的空气其实要非常的小心。我们煮菜的时候，除了你要开排油烟机，还要戴口罩，因为口罩其实就是我们的滤网，吸进去空气的滤网。那如果你没有戴口罩的时候，那肺就会变成我们的滤网。可能你这样长期煮菜几十年之后，你的肺就会像排油烟机的滤网那么的脏。那接下来我们就要谈一下说，肺对我们的生活的生命的功能这么的重要。那肺癌是怎么样产生的？其实肺癌它就是我们本身的细胞慢慢的变坏了之后变成癌细胞。那所以我们一般正常的细胞大概就是这样子一层的肺部的细胞，可是呢它有可能接触到致癌物。那致癌物当然很多，我们最常见的就是譬如说抽烟。那吸进去之后呢，那这个细胞正常的细胞就会产生癌变，就会越来越多的癌细胞，到最后没有办法控制的时候，就变成长的整个癌症。不过大家会觉得说，这个很奇怪，有的人每天吸3包烟，吸到90岁，就是不会得肺癌；有人呢每天很注意吸进去空气的品质，开3台空气清净机，40岁还是得肺癌。所以不是说你吸了致癌物就一定会得肺癌，也不是说我通通很注意就不会得肺癌。所以还有一个因素就是我们体质的关系。所以基本上我们必须讲，肺癌形成的原因2大类，一大类当然就是我们尽量不要吸致癌物到我们的肺部，但是另外一大类就是我们先天上的体质。不过先天的体质不是我们能够控制的，很多人家里都不抽烟，都注意得很好，可是全家爸爸妈妈兄弟姐妹通通得肺癌。像我有病人就是他除了爸爸妈妈得肺癌，4个小孩通通都是肺癌，这个是很可怕的事情。所以他们还好，小孩子就互相提醒，赶快去做低剂量电脑断层筛检，结果早期通通都诊断，所以小朋友就在很年轻的时候就赶快都诊断出来，就把肺癌治疗好了。所以我们就要来了解到说，还有哪一些原因可能会引起肺癌？所以第一个，当然抽烟其实永远都是最重要的一个危险因子了。不过我要跟大家讲说，台湾抽烟的人口其实一直在减少。我们台湾女生抽烟的比例大概就只有3%到5%，女生一直都很低。但是后来大家知道说，抽烟其实是肺癌很重要的危险因子。除了得到肺癌之外，还会得到譬如说像肺气肿、慢性阻塞性肺病。所以抽烟对于我们身体的危害非常的明显。所以后来其实我们台湾烟害防治就一直在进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趋势，这个是上面是男生抽烟的比例，下面是女生抽烟的比例，那中间就是平均的比例。所以我们的抽烟比例大概从差不多20-30年前的平均超过30%，到目前为止已经剩下15%。抽烟的人既然在减少，为什么肺癌还是越来越多？而且我要跟大家讲一个趋势，就是男生得到肺癌
的比例已经慢慢在下降，反而是不抽烟的女生得到肺癌的比例越来越高。所以大家就要去思考说，那到底除了抽烟，还有什么样的原因会得到肺癌？尤其是关于空气的品质，到底跟癌症有没有关系？好，那我跟大家提一个，在欧洲2013年他们做了一个大型的研究，在欧洲17个城市研究他们长期 PM2.5 的浓度，结果发现说 PM2.5 的浓度越高，那一个城市得到肺癌的比例就越高。所以这一个研究在2013年发表了之后，那世界卫生组织正式把空气污染列为1级致癌物。那空气污染就包含了我们刚刚讲的 PM2.5，还有 PM10。所以空气对于癌症的产生其实是非常的重要。但是这个 PM2.5其实它也不是只有得到肺癌而已。那我要跟大家报告的是，我们台大医院的急诊处曾经做过研究。那大家知道 PM2.5 最高的其实是在冬天。那所以说我们在冬天的时候，只要 PM2.5 的浓度一高，急诊处就会挤满了病人。可是这些病人不是都是因为肺癌而来就诊。当我们这个 PM2.5， 大家一般人把它吸到我们的肺部里面，因为它的粒子非常的小，它会结合一些恶性的物质，它会引起我们全身血管的发炎。另外还有一个是跟脑血管有关，所以大家会发现说，为什么冬天得心脏病的人、得脑中风的人比例非常的高？其实这个跟 PM2.5 也有一些关系。这个已经全世界做过很多研究，当 PM2.5 每增加10，肺癌的比例会增加12%，但是心血管疾病增加16%，脑血管疾病也会增加差不多10%，甚至于寿命会减少200天。所以这个就告诉大家说，空气其实是非常非常的重要，它不是只有会引起肺癌，尤其当空气品质不好的时候，譬如说冬天，肺气肿、呼吸衰竭的人会增加，气喘的小朋友比例会增加，心血管跟脑血管的疾病也会增加。空气污染我们刚刚已经提到了，当 PM2.5 每增加10，平均寿命就会减少200天。所以其实空气的品质跟我们平均寿命是非常非常有关的。所以我们就来看一下台湾。台湾虽然小，可是大家知道吗？我们6都平均寿命就不一样哦。我们全台湾20几个县市，我们来想一下，平均寿命最高的在哪里呢？其实是在台北市。台北市的平均寿命超过83岁，83点多岁。但是比较低的，我们如果是6都的话，那就是高雄。那高雄市的平均寿命其实只剩下差不多78点多岁。所以大家可以看到，其实台湾是小小的地方。那我们坐高铁1个半小时就到高雄了。所以那为什么会有这样子的差别呢？那我们知道，台湾其实在空气而言，我们讲我们的西半部，其实是越往南，工厂的比例就增加，所以一般空气的品质就会比较不好。其实我要跟大家介绍一个让大家可以多活3到5岁的方法。我们刚刚有提到说，在不同的都市，它的平均寿命竟然是不一样的。所以我在演讲的时候常常会提到这一点，说，台北市的平均寿命83点多岁。那台湾其实其他的地方的平均寿命，譬如说我们知道在花莲、台东，那它平均寿命大概就是70几岁。所以说，第一个最简单多活3到5岁的方法，就是等一下就到户政事务所去办理户籍的迁出跟迁入，通通把它迁到台北或是新北，那你的平均寿命就会多3到5岁。当然这个是大家会觉得是，教授你这个开玩笑，这个真的有关系吗？不过我要跟大家报告这平均寿命是内政部公布的资料，它代表的意义其实也代表说那个地方你的空气品质好不好，你的用水好不好，这个就会牵涉到说，你平均寿命的
长短。所以大家刚刚已经提到说，吸烟是造成肺癌很重要的原因，但是现在大家都知道，不吸烟的人得肺癌比例越来越高了，甚至于比吸烟的还多。台湾吸烟得到肺癌只有45%，不吸烟的竟然有55%。那所以不吸烟的人要怎么样才能够避免肺癌的产生？其实最重要的，我们就是要了解肺癌到底有哪一些危险因子。第一个，我们有提到PM2.5，那我们就要提醒大家，怎么样可以避免 PM2.5的产生？其实现在台湾，大家尤其到了冬天，大家就知道说，那个台中龙井火力发电厂，大家就非常的在意啊，一天到晚烧煤，大家就去抗议了，对不对？我们台湾其实对于这些工厂废气的排放有越来越注意。另外还有一个就是汽机车排放，那个本身也会引起空气品质不好，那所以比较好的方法就是我们要多戴口罩。那问题是在室内的话，那可能就要开空气清净机，那这个是最常见也最简单的方法。但是即使是这样，我们室内还有可能有一些其他的致癌物，比如说如果是刚装潢好的房子，那个建材里面可能就含有甲醛。那要告诉大家，甲醛世界卫生组织也是把它列为1级致癌物。另外还有一些室内的建材，譬如说石棉，那大家会不知道说，石棉到底藏在哪一些建材？因为石棉它本身来讲，它是一个很好的隔热防火的器材，所以在早期，尤其像我家40年前盖房子的时候，我们就把石棉瓦放在我们家的阳台上。我们家是在彰化的海边，所以那个太阳很大。那装了石棉瓦之后，家里就不会那么热。但是大概在30年前，世界卫生组织已经把石棉列为1级的致癌物，所以现在基本上在台湾，已经都所有的建材，不管是天花板，还有在阳台的那种隔热板，大家都已经不会再使用石棉了。可是本来装的石棉其实都还在。那石棉在经过一段时间的风吹日晒雨淋之后，它会化成石棉纤维。所以大家以后对于说，家里如果有那个石棉的话，你要把它拆除，可能要非常的小心，因为也有可能会导致癌症。除了说在室外的空污，室内的建材，我们也要非常非常的注意到。另外还有一个原因就是说，为什么女生得肺癌的比例会越来越高？因为大家都知道，很多女生她其实也不抽烟，她也不接触到室外的空污，室内可能也很养生，也不见得会有那个石棉瓦这一些建材。所以另外还有一个可能的原因是，譬如说保养品，甚至于化妆品，有没有可能是引起我们女性同胞得到肺癌的比例？这个不是只有在台湾，其实全世界的趋势都是不抽烟的女生比例现在越来越高。那这个比较出名的一个例子，其实就是我们以前常用的有一个品牌的婴儿爽身粉。后来这个婴儿爽身粉其实已经全球都禁用。那它最重要的原因就是因为它这个婴儿爽身粉里面含有滑石粉。滑石粉是一个用来当做大家等于是有点像干燥剂，我们就会爽身。可是因为里面含有石棉纤维，那石棉纤维吸进去之后就会致癌。目前有很多的大的化妆品品牌公司已经把含有石棉的滑石粉列为不可以使用的。可是在台湾，我必须要说，我们目前对于这些爽身粉化妆品的管制还没有这么的严格。那所以这个还是要提醒大家。那如果是滑石粉，因为里面含有石棉，大家还是要小心的使用。所以当你在使用化妆品、保养品的时候，还是必须要去小心它的材质，因为这些涂抹在我们的脸部，然后被我们吸进去，其实你戴口罩也是没有用的。那我们这一集就到这里结束，接下来下一集我们要讲更重要的低剂量电脑断层的肺癌筛检。谢谢大家。
Hello， 大家好，我是江坤云医师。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请帮我们按赞、订阅并开启小铃铛哦，这样你就可以随时接收到我们最新影片的讯息哦。另外，如果你觉得我们的影片对你的健康有帮忙的话，请帮我们按一下影片下方的超级感谢的按钮哦，表达对我们的支持及肯定。谢谢大家。